Mira, solo necesito el dinero por unos días. Sí, te lo juro. Acabaremos con Fernando. ¿Qué? No. Ya está Fernando de último y con Dao Zao. Joyan, ni tin ya van a dar. Si vos ni no se te da este que llamar, yo de San Juan hablo de más rápido.喂，干爸。哎，妍妍，我们被费尔南达的人袭击了。你说什么？你怎么样？你安全吗？他们倒是没敢动我，量被打了。报警了吗？可是他不让我报警。陈，我是莱昂。哎，听我说，你讲。费尔南德的这个生意遇到了危机，朋友的情报是确切的。 现在市场一点波动就可以压垮它，就像多米诺一样，一将倒下去了，它的敌国会穿崩它。你跟我讲讲你需要我做些什么？全项降价，请向你的产品。费尔南德的货全部会砸在他手里。莱昂，我们这边刚做完四方食品会议，你是知道的。不降价。 不打价格战是我的承诺。钱，你听我说，这一战我会去带费尔南德，你懂吗？对我非常重要，而且我的伙伴都在等着我打出这张牌啊！你求我没有用，这个事情是不可能的，请你让邱岩接电话。哎，你听我说，钱，你不需要你的命令降价。喂，干爸。爷爷，你跟莱昂讲，第一。 我们的价格一旦降下去，就很难再升回来。我明白，我会尽量说服他的。第二，把人往死里逼不是我的做法，好吧？所以不管是以谁的名义，都不可以。嗯，好。然后抓紧时间回国，一刻也不要耽误。拜拜。 妈，你真的原谅外公了？不原谅怎么办？他一身的病。那也不该让舅舅给咱们开车呀，多尴尬呀！我今天看见他都没好意思打招呼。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？越是你在意的人，你越要实实在在的帮他。 人情冷暖不是靠客套，嗯，就像你对小玉，对吗？像这个，妈，你开慢点啊，小玉她可能会晕车的。妈看得出来，你心里都是这孩子，那以后你打算怎么办啊？ 走一步算一步吧，我还不知道呢。哎，这个，吃这个，吃这个。提醒你一下啊，你可还没成家呢，不怕别人笑话你。这怕什么呀？不怕。好，只要你想好了，妈妈全力支持你。但是你最好还是去咨询一下。 从法律上来讲，单身男子是不能收留孩子的。你干爸还是说的对，你最好马上回国。那你跟我一起回去。
你担心我被费尔南多报复，这样说我还挺感动的。我是怕你控制不住自己，你就像一头愤怒的狮子，我还是挺了解你的。我还以为你真的关心我了，我现在要给你订机票。 你多了几个摊位，要看你忙不过来呀，我过来看。坐坐坐。还好。大光呢？大光他拿货去了。哎呀，爸，你看，这才两天的时间就订出这么多的货，你看这么多，了不起吧？大光还挺实惠一干，这是。可不是嘛。 打工他能说会道的，把那些人都说晕了都。听说这几个批发商都是陈江河的关系。说什么呀，爸？你别以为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是他让你瞒着我的。五哥，他也是好心嘛，他就是想帮帮我们。 做买卖还是靠自己，别人帮得了一时，但帮不了一世。这你要和大光说清楚。嗯，知道。来来来，到后面去。哎，陈大光在哪儿呢？大光没跟我们在一起。 啊，我那边还有点事儿，我过去一趟，你先坐一会儿啊。打个电话。4万，快快快快！秦风，七月。 糊了，七饼糊了。来，美琴。喂，大光，你在哪儿呀？爸一直在找你呢，你快来一趟商场好不好？你告诉他我没空。喂，爸，那个大光他在打牌。 我是你小叔哎，可惜呀，你不会叫。想不到我这么早就做长辈了。哎，大侄女，我带你去打游戏好不好？走。哎，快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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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骆总，你歇会儿吧。
大家都饿了，我帮你弄弄快点。这是我给家里做的最后一顿饭了，正好大家都在，小旭又回来了。要不是孩子他爸催得急，我真不想走。你上去陪陪他们吧。没关系，让他们父子俩单独待会儿。水流要稳呐，这个粗细都要均衡的。所以泡茶，心不能急，气不能躁。手不能抖的，心不要急，气不能躁。相同的茶，你用了不同的方法气泡，不同的水温，那喝出来的味道是不一样的呀。喝茶容易吗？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喝到你泡的茶。是你从灾区回来，不敢讲说脱胎换骨吧，虽然是换了一个人，我相信各种滋味就像这个茶一样，只有你自己啊冷暖自知。我很高兴的，但是讲回来，这许多天来你一个电话不给我打，你这个事情讲不过去的，你还在怨我。这事我感激你，爸，我真的没有怨你。那什么事情怨我？妍妍去欧洲，这可能都是命吧。你又开始不自信了。你可能不明白，秋妍到底对我意味着什么。小时候有一段时间，我觉得我妈可能都要把我抛弃了。但是我有秋妍，她只要坐在我身边，一人一个耳机，听着同一首音乐，我就觉得这个世界就安静了。无论再怎么残酷，都跟我没有半点关系。可是我的直觉告诉我，他这次不会回来了。妍妍呢？这几天功劳很大。要是没有他的话，我跟你妈妈可能真的有点撑不住。这是您的，他马上就回来了。等他到机场的时候，你要去接他。
喂，大光回来了吗？啊，大光他早回来了。怎么了？你让大光接电话。爸，大光他刚睡着。嗯，你有什么话你跟我说，我明天告诉他。好吧，那你也赶紧睡吧。还没回来呢，可爱的呢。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，坐坐，坐坐，行，行，来，来，来。哎，天宝啊，到哪儿了？姐夫，齐水叔也不在家呀，我刚才给巧姑家打电话了，也没人。打手机呀？手机我也打了，也没人接啊。那你这样。你在附近那些路上迎迎他们，好吧？行，我知道了。来来，大广哥，你媳妇儿。哎呀，甭管他，去去去去。跟我回家洗碗。跟我回家。你怎么来了？跟我回家。你先回去好不好？有什么事回去说啊！来来来来，跟我回家。不是你有完没完了？你挺个大肚子来这干？跟我回家。妈妈最近特别忙，就不在家里住了。没有人盯着你，自觉一点啊，听外公话。妈，我一直都很自觉的。放心吧，她一直挺自觉的。妈，今晚你在家吗？吃完饭就走。最近都是逆来是吧？嗯。给小玉加上。是哪个菜？范医生问您去哪儿了，我都不知道该怎么说。你能不能争口气啊？他又跟你说我是废物了，是不是？我就不想生气吗？可你爸把我的路都堵死了，他在拆我的台，你懂吗？他拆什么台了？他就是希望我们过安稳的日子啊。我就不想过安稳的日子吗？那你现在怎么迷上打牌了？你以为我在牌桌上我就不烦吗？出来这些年，我够任劳任怨的了。可那家那小崽子怎么对我的？什么办公室主任，说白了就给他们陈家打杂的。他没把我当人，你知道吗？那爸现在不是让你出来单干了吗？你哪来这么多怨气啊？你以为你爸是为了这个吗？那是为什么？你说，那是为什么？你告诉我，我也想知道我爸为什么那么着急出来。你告诉我呀。好，我告诉你，我是拿过几笔回扣。我也利用过公司赚过几笔钱，可那是我该得的。你都干了些什么呀？我为这个家赚点钱怎么了？有错吗？你疯了吧？你爸才疯了呢。他就是看不过去，他觉得我占了陈江河的便宜，他心里疼他那干儿子。你干了这些，你怎么不告诉我？你怎么不跟我说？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好，我都告诉你。知道你爸为什么撤股吗？他是在防我，他怕我跟杨雪一起把陈江河给害了。他从来都没想过我是怎么想的，我受多大委屈他知道吗？
大光，我挣我该挣的钱，我要把这些年我的损失全抢回来。这些话我憋在心里一直都没跟你说，你爸一直拿你跟孩子跟我说事儿，他威胁我，你知道吗？大光，你别说了，你别说了，别说了，从今天开始不干了。 你什么也不要干，好吗？什么都别干了。在你心里，我也是个废物，是吗？我什么也干不了，是吗？我就是希望我们的孩子长大了，不觉得他爸丢人。大哥，我求你了。 我求你行吗？答应我，求你了，我求你了，行吗？你别再干了！你别求他，你别求他，爸，求不回来的。你有什么委屈？你有什么火冲着我来？小顾，你跟我回去，下半辈子爸养着你。巧姑，你敢！ 从今天开始，这个家听我的，听你的，听你的，这个家就毁了，毁就毁。陈金水，这些年了，在你心里就没高看过我。今天我当着你女儿的面，我把什么话我都说了，可她还是我媳妇儿。巧姑，跟我走，走走，小顾，跟爸走，走，你松手，巧姑，撒手，巧姑。 撒手，别打！你走不走？你不走，我走了。乔木。 他给你打你也不接呀、啊，你干嘛呢？出事了，巧姑在路边昏倒了，我已经把她送到医院去了，你们赶紧过来吧，啊！行，我知道了，马上过去。巧姑流产了，你叔也晕倒了，天宝干嘛还没送到医院？ 你先给小树玩，吃饭吧，啊！来，过来到我这儿，过来。好了，别送了。我搞不明白啊，为什么你这么着急让我回去？没有啊，是你干爸叫你回去啊。按你自己已经记住了，不管遇到什么事儿，都别太冲动，要冷静。 你还会回来吗？我们一无间吧，不管怎么说，那也是你的第二故乡。我走了。我送你的项链，你为什么不戴上？因为我要选选，该配哪身衣服，才能配得上那条项链。我走了。 Reduce all prices for UJ's products at once. Jeff.
叔怎么样了？问题不大，我没怎么样。孩子没保住，大出血，正输血呢。医生说最好保持清醒。我姐在那边守着呢。小姑，不能睡着了啊！你还记得我申城路的时候吗？那个装满了尿不湿的大货车，记得吗？当时你胆小如鼠，一直在尖叫，看到血就要晕过去了。但是最后是你帮我接生的呀。陈露的脐带是你捡的呀，你还把我跟孩子安全送到了医院，你多棒啊！记得吗？你那么害怕，但是你都做到了，你全部都做到了。没有你，我当时跟陈露不知道会怎么样的。那时候你一直陪着姐，所以现在姐也会陪着你的，你也能挺过去的，好不好？谁让你单方面降价的？你为什么不跟我商量？哎，你这么降价，你要把玉书集团你置于何地啊？哎，你小点声，这里是医院。莱阳，你让我怎么做人呢？钱，这是我唯一可以击败费尔南德的机会。我的伙伴都付出了代价，只有我没动。你跟老费之间的你们的恩怨呀，跟我们半毛钱关系都没有。你这样，你让我失信于人呢，莱阳。所以我已经为你想好退路，这场降价你们并不知道，是我个人的主意。这个王八蛋！崔岩在干嘛？为什么不阻止他？为什么不提前通知我们？妍妍根本就不知道，他上了飞机之后，莱阳才降的价。你回趟公司，你先帮我捋顺一下这些关系，让他们清楚一点。降价这个事情不是我们玉珠集团本意，另外妍妍已经快到了，你们该谁负责接谁，赶紧，快！王旭，快走。如果费尔南德真的像他们说的那样陷入了危机，那莱阳做的这一手确实会把他逼到绝路。费尔南德现在最需要的就是资金回收，而我们的货又质优价廉，降价之后会更好的抢占市场。莱阳是在秋妍上了飞机之后才宣布降价的。妈，你说这说明什么呢？保护我，莱阳是在保护秋月。妈，要是你的话，你会不会也特别的感动？我有点累了，你自己去接妍妍吧。哪天有时间，我好好跟你讲讲，当年我是怎么追你爸的。我带你去吃早餐去。饿倒是不饿，就是有点困。旁边那个人一直在打呼噜。去公司吧，我还要跟干爸干妈汇报一下呢。什么时候回来的？就前两天。
听干爸说，你不仅当了志愿者，还救了一个小女孩。也算不上救了。怎么不打电话给我啊？上里边信号不是特别好，所以就没打了。借口。公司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也不知道欧洲那个订单发没发。送我去公司吧。睡会儿吧，要来领物。阮先生您好，我是骆玉珠。啊，陈江河让我第一时间跟您通这个电话，实在是不好意思，因为我们家里出了点事儿，他实在腾不出手来，是想跟您解释一下，请您一定要相信我们。欧洲的事情我们也非常吃惊，这完全是代销商自作主张，我们请。好的好的，阮先生，等您有时间的时候我们再慢慢谈。但是，请您无论如何要。骆总，史瑞夫的电话始终拒接，他办公室的人一听我们是玉珠集团的，就说他们老板在忙。那骆总，杨氏集团那边要马上联系吗？杨氏你们就别操心了，陈董会自己联系的。我不管你用什么样的方式给我打通电话。好的，骆总。姐一直陪着我来着，哎呀，在我耳边一直唠叨，还骂我。你跟他说，我可都听见了啊，我记仇着呢。自己很可笑吗？你长不大是吧？你自己到现在都没有活明白的话，你只能让人家欺负。欺负一次两次的话，你可以讲你是善良，你永远欺负下去，欺负到现在孩子都没了，你算什么东西？我们措手不及，是不是？真的跟玉珠一点关系都没有。是麦阳，他单方面私下要降价的。我跟你讲，现在不管你信还是不信，莱昂完全不在我们的控制范围之内，完全是他和这个老费的一个恩怨。哎，你这么想啊？我花了那么大的力气，专门跑到上海去说服你，说服整个董事会，我图什么？
我要砸自己的脸吗？我要给自己拆这个台吗？我有病吗？好，就算我信你，他们能信你吗？首先，你能信我，我就松了一大口气。至于那两家，我再想办法，回头我再打给你。这样的方式，好，可以。喂，等陈总回来，我们再商量，好吧？好。你好了。罗总，我联系不上你的丈夫。那就是他不想接你的电话。哎呀，你们不懂我这边的变化，费尔南德的活卖不出去了，他的自己脸断了，而且最近他宅的人都在门口。最近的新闻就是史瑞富和阮文雄都盯着合作了，我们赢了。是你赢了，莱昂。你告诉陈家和我会义务的时候向你们清罪，把所有的损失我来承担。Señor Fernando. Ya. Hay unos comerciantes en la puerta que quieren hablar consigo.Y han llamado del banco diciendo que han suspendido el préstamo. Aquí tengo la citación del banco. Y el señor Scripte también ha dicho que quiere hablar sobre los... ¡Go! ¡Just go! ¡I said go! ¡León! ¡Chinjianghe! Ma, 秋元坐了那么长时间飞机，他现在需要休息。再说了，我爸让你跟他们去解释，他们现在是什么都不会听的，你急也没有用啊。不急，那你有什么好主意说来我听听。等。等谁？妈，谁都不是傻子。愤怒之后，总有平静下来的时候。我们现在要看谁能成为最后的赢家。我们要打好属于我们自己的这张牌。威廉，你说什么？妈，你赶紧下一个紧急通告，就说全面降价是为了答谢欧洲客户对我们的支持，啊，就类似于那个西方感恩节特惠那样，这样我们既得了民心。又能够顺理成章的把价格恢复到从前，妈，你能明白我的意思吗？醒了？这是哪儿？我得赶紧回去。看来是休息过来了。
全线降价，我得赶紧去找干爸干妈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这些啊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这样你会损失两个小时的睡眠时间，而且大脑也不会像现在这样清醒。你认为两个小时，你能做些什么呢？莉昂这个混蛋！